維修快，專業抽氣扇維修，讓空氣流通無阻。抽氣扇是保持室內空氣流通，減少濕氣與異味的重要設備。然而，長時間使用後，抽氣扇可能出現運轉異常、噪音過大、風力減弱、無法啟動等問題，影響正常使用。面對這些問題，維修快提供高效、可靠、專業的抽氣扇維修服務，幫助你快速恢復設備性能。常見抽氣扇故障與解決方案：一、抽氣扇無法運轉，可能原因：電機老化或燒毀，電源線接觸不良。解決方案：更換損壞的電機或修復電路。檢查電源連接，確保插座電壓穩定。二、噪音異常，可能原因：風葉變形或鬆動，造成缺乏潤滑或損壞。解決方案：清潔風葉，調整或更換風葉，添加潤滑油或更換損壞軸承。三、風力減弱，可能原因：風葉積塵過多，電機運轉效率下降。解決方案：定期清潔風葉，保持通風順暢。若電機老化，建議更換高效能馬達。四、運轉時異味或燒焦味，可能原因：電線短路或過載，電容器損壞。解決方案：檢查並更換老化電線，更換損壞的電容器，防止進一步故障。為什麼選擇維修快？專業技術團隊擁有10年以上維修經驗，熟悉各品牌抽氣扇，快速上門服務，24小時內響應，即時解決你的問題。原裝配件保證，使用高品質零件，確保設備耐用。透明收費，免費報價，絕無隱藏費用。保養服務，提供定期檢查與清潔，預防未來故障。如何保養你的抽氣扇，減少故障發生？每月清潔風葉，防止灰塵堆積影響風力。檢查電源線與插頭，避免短路或接觸不良。定期添加潤滑油，減少軸承磨損，提高運轉順暢度，避免長時間高負荷運作。使用間隔時間讓電機散熱。每年請專業技師檢查，確保內部電路與零件正常。聯繫我們，享受高效維修服務。電話預約3163 7725， WhatsApp 查詢6588 2541。網站了解更多 https://www.mothrbordespres.com。 我們提供即日維修加免費報價加原廠零件，讓你的抽氣扇恢復最佳狀態。